就。生者，鲁三州。再接录两周，接续步。组的联合旋转结束。来自广州市滑冰协会的刘玉轩，玉轩今天的跳跃能力还是让人眼前一亮的，跳跃的基本功非常的扎实，而且玉轩在起跳前丝毫不会降速，也不会拖泥带水，起跳非常的坚决。刘玉轩在短节目当中是排名第十一。开场的 loop 三周，接阿克塞尔一周的连续跳。刘玉轩的转速非常的快，而且高度不低，所以他的周数基本都没有什么问题。萨霍夫三周这一跳起跳是踩到了冰坑上。阿克塞尔两周接 ，Toe Loop 两周，再接 Loop 两周。今天有两三个跳跃的落冰会有一点点瑕疵。
的砸徐老师的是哪个？砸徐老师的，砸徐老师的是哪个？那家是，来来来，那家了，来，这给你。自由花得分96.83分，总分一。